我花30万创建了什么喵村，现在已经传到流浪猫咪的耳朵里了，他们个个都想争夺一张进村的门票。看这只美短，它就是自己主动办理手续入住的什么喵村。本来我的冤种朋友是在抓另一只大脸肥猫的，没想到这只美短先大脸肥猫一步跑进了笼子里，然后又是熟悉的套路。我的冤种朋友把这只大冤种直接送来了我这。这没完了吗你？喵村里除了我家张国伟，个个都是中华田园猫。现在突然来了个美国田园猫，为了防止村里进内奸，我突击审问了这只美短为什么要来我们什么喵村。他说自己原本也是有主人的宠物猫，后来辗转成为了流浪猫，被遗弃之后实在没有野外生存的能力。后来偶然间听到我的冤种朋友说什么喵村环境优美，猫粮管够，一进入住终身幸福，然后就抓住机会来到了这里。我又问他还有多少猫知道我们什么喵村，他说还有很多，都是听我的冤种朋友宣传的，估计很快全合肥的流浪猫就都会知道了。他还说他很有猫德，绝不打架闹事，可以随便撸。我一摸他全身瘦的骨头都凸出来了，看来真的是很久没吃饱过了。先赏一盒猫罐头吃。既然你这么瘦，那就叫你胖虎吧。刚到喵村的胖虎还显得很拘谨，见到霹雳都绕道走，每次都是身体还没出来，头先歪出来观察一下，确定没有危险才敢探头探脑的出来。但是显然在这份拘谨下，胖虎还是很满意自己挑选的新家，对喵村的这些小伙伴也确实都很友好，想要尽快融入喵村。只是有一点我百思不得其解，在美女如云的喵村，胖虎竟然首先选择跟张国伟还有包租公窝在一起。先不说白猫和布偶在猫界的颜值有多拉胯，关键这俩货也是公的，还有胖虎这一言难尽的叫声。志玲姐姐来了都自愧不如，胖虎不会是个零吧？最后我就想问一句，这些嘎了蛋的小公公是都喜欢玩畸形这一套，还是对性别有了认知障碍？